叶倩文作为乐坛的天后级人物，她有着极长的名气，她的嗓音大气。作为华人流行女歌手，她在香港和台湾享有极高知名度，曾是红极一时的天后。本期就给大家带来几首她的音乐作品。熙熙攘攘为名利，何不开开心心交朋友？时时刻刻忙算计，谁知算来算去算自己。情若我难长久，何不平平淡淡活到老？真真假假怨人生，不如轻轻松松过一生。潇洒走一回是一首励志的歌曲，表达了不畏艰难、勇敢追求梦想的精神。叶倩文用她的嗓音给这首歌增添了更多的感情，她的演唱既有力量又有细腻，让人听了感觉很振奋。爱的可能是一首浪漫的情歌，表达了对爱情的渴望和期待。叶倩文的嗓音温柔又甜蜜，她的演唱既有情感又有技巧，让人听了感觉很动心。为你有你的人生，我有我的旅程，在前方还有等着你的人，你会哭会笑会爱会伤神，你会不会敲我的门？记得在你孤单的时候，我会伸出双手，我会是你朋友到永久。海阔天空作为黄家驹的代表作，此歌充满了振奋的力量。在生生不息的舞台上，叶倩文将此歌轻松驾驭，铿锵有力的歌声成为全场 C 位。选择是一首抒情的歌曲，表达了对爱情的无奈和放弃。叶倩文的嗓音增添了更多的哀愁和无奈，她的演唱既有沧桑又有美美的歌曲，表达了对爱情的珍惜和感恩。叶倩文的嗓音增添了更多的温暖和真诚，她的演唱既有亲切又有韵味，让人听了感觉很幸福。难怪曾说出不能成为知己的，怎么可能相恋？这晚我认真听见，而我和你已经能成为知己，不可能相恋，我却怕未可以见。友情如仍未变，最终双方。